哇，一公一母，漂亮。这个洞厉害，这个洞相当厉害。这儿。往前的。出来吧你！哦，完了，小脚好像断了。可以。果真小脚断了一个，感觉得到。这个这个东西，白捡一次，这真的是白捡一次。哇，一公一母，漂亮。有点累人呐，主要是走这个路特别累。这儿还有一个洞。哦，这个洞深不可测。哇，这儿好几个，洞。这个洞也相当漂亮啊，相当漂亮。好像碰到了，水也搞掉，水搞掉。往那边跑了。好，我们在这边。扳机挖一点就好勾一点。哦，天上有大飞机。我靠，这泥都快把洞口给堵住了，一直在掉泥。
就在这儿，不好勾。夹住我了。上货，哎。上货，可以，可以，漂亮，哇，漂亮。不要跑，不要跑，兄弟，不要跑！把泥洗掉，减轻一下分量。这个洞也是很漂亮啊！这一坨泥推出来的，全是精液推出来的。这个洞也不小。碰到，碰到。够大，够大了。哦，什么掉了？脚掉了吗？还是什么掉了？漂亮，大光蟹子。这抓的真舒服。还好，挖了2个，蛮多的啊。这边还好。人呢？啊，久了没看见人，叫一下啊。对，这边洞不深，这个没人抓过的。就是要没人抓过的地方才爽。哇，这儿也有好几个，哇，那个洞才漂亮，那边也有，漂亮漂亮。伸进去碰不到螃蟹的话就算了。啊，这种洞 YYDS。啊，这个洞怎么这么深？这么大还是要挖一下。太深了，算了，看这个。这个洞，
没有螃蟹吗？这种？空档，空档。啊，不好勾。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可以。这儿还有一个洞。一刻都不能停下来。碰到了，但这个洞不大。往里面跑。上货。上货。可以，洞不大，清洗还可以。这个真的爽了喂！想想现在的季节，1月份啊，大哥，2024年1月份，能这样抓青蟹的地方少之又少。看看这种环境啊，全是芦苇荡。碰到，这个洞不深啊。要么就它就不在洞底，都在洞中间。这个洞有点转弯，徒手挖它。出来了，出来了，不大，有点小。这季节就不挑大小了。继续前面冲，继续前面冲。这个洞看着还可以。没感觉到螃蟹呢。哦哟。
这沟里面不好走，太陷了。沟里面不好走啊，太陷了。啊，前面好多，好几个。简简单单。哦，这下真的断了，还好，大脚没断，小脚也没断。对，在这里，一个洞里面2个对线啊。这叫洞口，一个在洞口，一个在里面，厉害！白捡白捡，哇，大母蟹，白捡！这青蟹抓太刺激了。没看手机啊？几点？7点肯定有了，现在应该7点多。你那个书包太小了，那个青蟹说你看不起谁了，背那么小个书包来。没人抓过的地方就是爽。这以前也是很大的一个螃蟹，现在都塌掉了。哇，这个厉害了，这个更厉害了！我靠，碰到底完了，衣服都给我搞湿了。不到底算了，不到底。相机该充电了，给相机充一下电。这有个小的，小的也这么深，过分。